歡迎大家收睇琳琳生活頻道。今日教大家唱詩歌，主耶穌是神。3、2、1。如果大家睇緊片嘅，可以一齊唱喎。主耶穌，主耶穌，是又真又活的神。主耶穌，主耶穌，是創造世界的神。他愛我，他愛你，他愛我，聽我禱告幫助我。他愛你，他愛我，使我充滿快樂。今日大家唱2首歌，呢係第一首詩歌。等我一陣啊！你有冇呢個？只有這一陣啦。好快啊嚇！唔好意思。嗱，俾你。第2首係愛耶穌，佢係點樣唱嘅呢？大家睇緊片一齊唱啦嚇！愛耶穌不管陰天下雨天，愛耶穌。愛耶穌不管陰天下雨天，愛耶穌不管快樂與憂愁，愛耶穌不管世界上在變，主我願一生愛你不變。愛耶穌因他甘心為我死，愛耶穌因他潔淨我心靈，愛耶穌因他永遠陪伴我，主我願一生愛你不變。拜拜，記得訂閱同埋subscribe，撳下下面個鐘仔啊！拜拜。